花子三百六，没命的花子数不清啊，乡下要饭吃不饱，商量商量进了京城，偏赶上家境荒野，把灾粮放屋门外，搭上一座小饭棚。这个饭店本是严格，老这老贼做事不公平，给别人盛饭都盛满碗，二哥饭碗塌了坑，二哥一见心好，老是举拳打了个脸怂啊，这一下二哥我惹下了祸，把我们这花子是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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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这还没完呢。我查着呢，这才十来个，一共三百多，那还不得捆呗？你就一表而过吗？那就个个上了榜上担当，八月中秋后菜市口里问斩刑啊，要说这人不该死总要救，偏赶上真功国母把太子伤死罪，免过活罪难免，发配各地把军充，二哥我方便来在苏州地，来给二弟把事通，张邦你叫你随意嫁，别跟我花子受贫穷，我一天常挨半天饿，有沾狗骗人过冬啊，这本是一碗真情话，快给我个兜包吧，把鸡冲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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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头上的铁证可现成啊，开花帽子听一听，你看我是不是你二哥转回家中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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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是你王家成龙婿，我怎敢跟你把书信通啊，他要是知道我还在人世，接连会把毒计深我隐姓埋名，苦读岁月时刻没把二妹人啊，今天我扎着胆子放二妹，为的是讨银两杜残生，顺便跟你叙叙往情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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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thank you.
造谣，哪有那事儿？他没有，那不，他不。我弟夫信了赵囊的话，把你父亲到王府中啊，就提前逼你父，把婚退你父，这是在四门应承。你把卖上就一中，你弟夫不会吃，就他一个劲儿地让，把那头中满二中，把你夫关了个寻寻罪。贼赵囊手提钢刀，高兴气用啊，二哥呀，把我爹杀了吧！他杀了丫鬟秋兰女呀，血淋淋的人头就往你夫怀里。赵囊到县衙去告状，雪花白银把贿赂行啊，把你父吧四吃饭吃不开，肉沾血染红，你的父亲不过说胡话，杀人之事他老钱应承啊，二哥呀，四十板就全赢了，这老头这不糊涂了，但是说啥也不能赢。从小得了个
怕官的兵，一到大堂就发懵啊！大老爷一拍惊堂木，吓得我腿肚子转筋，贼拉拉的疼啊！二妹呀、啊！想要逃走万不能啊，张廷秀假装往外走、啊啊啊啊、不行啊，在这待不了啊。你放心吧，我二郎英，二哥你慢着走，走，你没忍心把二妹扔，二妹若有害你的意，我何必等你六年功，去头上说几句伤人话，原谅二妹我呀，年纪还轻啊。年轻就骂人呢，年轻就不想好啊，怎么骂你干什么呀？拉倒吧拉倒吧，花子配不上你王兰英，我生来就是豆芽菜，空堂的竹子那算白人啊，你就好在车沟里跑，黑瞎子到多咱那、啊、都是个熊，二哥我生来就是受穷的命，那花就离不开呀、啊、花子棚啊。二妹呀，我顺耳摸瓜的逗他几句话，看二妹还把啥话明，二妹呀、啊、要跟你小姐成婚配，张廷秀我一辈子都是个受气虫，我往外走，我往回去，那他拉断稻草上这么见二哥从腰中掉下衣物，就觉这怀里有点空，一个黄包拿在手，皇家大印影无踪啊！哎呀，不好！
边找个遍，皇家大印下落不明啊，这官要是丢了印，忽略全家罪不轻啊。他们没他在花厅坐，甭着小脸假装正经，不用盘问我猜透，大印准落他手中啊。走上金钱深施一礼，口尊二妹你要听啊，方才咱俩来说话，你捡没捡到二哥的无意中啊？拿了一盒老黄铜，就是这个，拿来一盒，嗨嗨嗨呀！问二哥黄铜在哪得呀？拿来一盒，嗨嗨呀！在京城要26年功，积攒下这一块老生铜啊。热一口揣在怀里肚子不疼啊，来来一口嗨嗨嗨呀。二妹我也有那肚子疼的病啊，借给我揣揣装不中啊，来来一口嗨嗨呀。这黄铜光管男来不管女，女的要揣上那肚子拧劲疼啊，来来一口嗨嗨嗨。满柜为什么偏要这块生铜？打一锤四下崩啊，宁死我也不舍这个人情啊，来来一盒嗨嗨呀。莫非说黄铜是我家宝啊？来来一盒嗨嗨呀。他跟二哥我连着性命啊，来来一盒嗨嗨呀。你不给是我不要，咱俩谁也要不成，拿起黄铜我说黄铜全是假，那本是一家一封，真情实话告诉你呀，爱人爱你就扔啊，安公啊，为啥你扮作花子样？芳芳恩美爱难赢啊，二哥你放的怎么样？张英夫人你当成啊，我等的不是黄金玉，等的是二哥你呀，二妹的情谊如山庄，今天你在苏州等我6年功啊，人以为有其父必有其女，那曾想老个窝里把凤凰生。二妹，二哥，哎呦，小姐，大事不好啊！老爷骂太太吵，说你衣裳没包，枪没装好，哪有学习可难跑？小姐，你主意可要拿好，你是去嫁苏公子，还是跟相公快逃跑？春红啊，咱们不用逃，也不用跑，张相公得官，还家来了。
回